大家晚安，我们一起来关心今天的天气。米塔台风呢，可以说是来势汹汹哦。各位有没有看到这个？它过去呢这一段路程呢是明显的有偏北。之前呢有一点是西北，然后慢慢开始转弯。那过去呢几个小时呢有一点偏北，可是现在来看的话，有一点这个北北西的分量开始增多的。那我们观察的焦点呢，就是它到底会西偏如何？这个呢是一个很细微的变化，最主要是它这个环流跟我们台湾地形的交互作用。过去的经验呢，往西的机会会很高，我们认知也是很高，所以它基本上呢很有可能它的中心呢是切整个东北角过，甚至呢不排除是不是会被地形交互作用多一点点哦所引发。那整个目前来看的话，整个北部的风雨呢，入夜可以说是越来越大，现在还不是最大，越来越大。所以请北部的朋友暂停一切户外活动，早回家就早回家，尽量呢不要在户外各种的活动。那各位可以看，预计呢这个10级风暴风半径在今天呢深夜到这个明天的凌晨的时候会侵袭北台湾，那这个10级风就很强了哈。10级风暴风半径这个呢是7级风，这是10级风。那预计呢明天的大概上午10点到11点这个过程中，暴风圈会脱离台湾，所以大概呢明天的风雨的预测来看的话，明天6点到12点。风雨都明显的有降下来，但是北海岸呢会稍微慢一点点。那大概呢，虽然说慢慢脱离的这个警戒区域，但是风势呢还是有一点点，但是明显呢，大概都降下来了。所以要停止上班上课到达那个标准来看的话，明天机会应该不是很高了哈。现在来看的话，大概呢整个会转弯，预计呢往浙江附近接近，然后往长江口。预计呢到礼拜4就到韩国去了，所以对于这个台湾来说的话，这个台风走得真的很快。那现在的降雨呢，热区呢是在这个宜兰，那接下来呢就换成整个北部，花莲呢现在风雨还蛮大的，但是接下来呢会慢慢的递减，整个中南部呢倒是没有那么影响，没有那么大，但是呢风速明显增强。各位可以看这个就是台风的动态，早上呢有一条很大的螺旋雨带哈，在北边通过，很幸运的台湾躲过这个雨带。现在来看的话，主要的雨带正在进来当中哈。那现在呢就来看说这么强哈，这个就是10级风暴半径。这么强的风会如何的影响？现在来看的话，大概呢，会整个从北边擦边而过，所以这个呢，大概就是这2年来影响北台湾最猛烈的台风哈，请大家一定要提高警觉哈。这么大的风势，如果你住在高楼哈，应该会很有感的哈，请大家一定要特别注意。那这个呢，预计呢，这样的一个风势也会带来雨势哈，所以北部呢，整个靠山区的降雨会快速的在累积当中，所以大概有几个热区，就是新北、桃园、台北，还有宜兰的这个山区，雪山山脉的山区这一条是最大的这个热点，要请大家特别注意。预计呢会下到明天的这个清晨，那风呢也会很大。其实这个台风呢基本上不是西北台，但是它非常的近。也有这个西北台的样子会出现，只不过呢，就是持续几个小时而已。所以无论如何，请大家提高警觉哈，在这个过程当中，相当接近北台湾。那这样的情况下呢，沿着淡水河口进来，其实对北台湾压力就很大，请大家提高警觉。所以我刚刚讲的降雨热区，第一个花莲的北边，然后宜兰，然后新北。台北的这个阳明山山区，然后桃园、新竹，甚至到苗栗一点点，这个是最主要的这个热区，要特别注意。其他的雨就没有那么的多，但是一样有一些阵雨会出现。那这个台风呢，目前来看的话，没有西南气流，各位可以放心。大概礼拜2呢上半天还有一些这个整个云带残留在西半部的陆地，有一些降雨，但是在下半天很快就会缓和。礼拜3、礼拜4就相对的蛮晴朗的，请大家可以放心。所以今天晚上呢，就是不要怀疑，就是雨。当然南部来说的话，不受到一些影响，但是未来呢，明天呢就很快的就会转晴当中，要留意哦。各位有没有看到这个温度30度了哈？因为太平洋高压会迅速的在接手当中。所以未来呢，大概明天中午，各位就会很有感，雨过天晴的感觉就会非常的明显，请大家多留意了哈。所以最近的天气很快的，这个台风走得快，来得快，去得也快。我们给大家建议哦，北部今晚风雨最大，10级风暴风圈今天影响北台湾还有宜兰。山区明显的会有很大的这个降雨，平地也很有感，所以请大家无论如何晚上不要外出。明天呢，白天的时候稍微留意一下居家附近，要提高警觉。
沿海风浪大，也要留意海水倒灌，因为今天的深夜到这个明天的凌晨是所谓的大潮，很多地方呢，如果雨下的特别大，又排不出去，就很容易积淹水，请大家多留意了。也希望呢，这个台风能够不要如预期的这么严重，不然的话，这个是2年来内影响北台湾最大的台风，所以请大家戒慎前程，希望能够灾害损失到最少。以上是今天的天气。